哪在想嘛？一个字儿惨，两个字儿好惨，三个字儿惨惨惨。听嘛，这个保险窗帘就行。哪边在安哈？好像。这个床呢，安好到现在才没有几天的时间，客户就反映呀，别说晚上上床睡觉了，就是白天在床头的位置随便坐坐，都会发出非常大的异响声音。哪在想嘛？床帘嘛？不是，你听嘛，你看嘛，这床头跟架子挨得太近了，就这个地方。那天我还是看到了。装的人没给你装好。又是一个排骨架，跟床头的皮挨着太近，没有留活动的缝隙，一动的时候，这个架子跟皮就摩擦着咯叽咯叽的响声。床头那个位置上的太紧了，床尾这儿其实还有一个手掌的厚度，可以把整个排骨架往床尾挪挪。不是吧？现在家具安装这个行业里面的安装师傅水分真有这么大吗？气压床的排骨架在安装的时候是需要分前后安装的呀。看硬是把这个架子给你装反了嘞！前后雕个个儿，所以说为啥调不动就这个原因。架子装反了呢？这个是床脑壳，那咋整呢？啊，挑下就行了。怎么判定这个排骨架是不是装反的了？第一个，压杆最下面这个位置已经调到最前面了，调不动了。这个排骨架这个位置也调到了最里面，已经不能再往床尾调了。再看一下这个孔，这个孔是在两个木板中间，但是另外一个孔是不是要偏里面一点？就是这种情况，要把整个排骨架吊个个儿。这个就是排骨架调好的样子。床尾这个位置呢，有一点间隙，因为里面的储物太多放不下去了，但是不影响。床头这边呢，现在床头的皮跟排骨架已经有缝隙了，这样子再放上去它就不会摩擦产生响声了。对了嘛，现在就没有那种咯叽咯叽的声音了嘛。对，我